我幸亏弄了7时，差1秒就吐床上了。我这火你都吐床上了，别动。不是吐的西瓜吗？差一点点，大半夜都得换床单。别的差一点点。我幸亏弄了7时，差1秒就吐床上了。我不是吐的西瓜吗？我吃3个，妈妈就问我。老婆，你问我。我也要妈妈问我。你们2个都要我问是不是？嗯。谁给你弄过来？你坐着。哦，你要妈妈问啊。我吃3个，妈妈就问我。老婆，你问我。要妈妈问我。我也要妈妈问我。你们2个都要我问是不是？嗯。谁给你弄过来？你坐着。坐着在那边等啊。组长们，闭嘴！嗯。来吃饭，打个这个。没事没事。赶快吃，赶快吃。爸爸会去给你放早饭。那他叫我喂他吃饭啊，可以叫人家喂吗？你要是想口都问。哎呦我的妈！那个电视5信号也是信号啊，它可以让你看电视啊。我睡啊！哎，叮叮锵锵，噔噔噔噔噔。不下了，哦，这不下了，那怎么办？吃不下了，请爸爸吃。好了，以后就没有晚餐了。那每次你都没有吃完，那你就自己点点，你说你吃饱了。爸爸相信你，但是在还没有播电视之前，我看你可以乖乖的吃，但是播电视的时候呢，就变成好像只动眼睛不动手，这样好像怪怪的嘛。让爸爸这样跳，快点快点，让爸爸跳舞。我睡啊，哥哥。啊，你叫我坐着，那么厉害哦。我有厉害。点啦，我不是。哎，叮叮锵锵，噔噔噔噔噔。那个电视5信号也是信号啊，它可以让你看电视啊，它让你专心啊，让你先专心吃饭啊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好 ，nice， 好看吗？这个节目，德峰，这个好看吗？哥哥，
这个里面黄黄的，还有黑黑，还有那个白色，就叫那个专心吃饭。哎，对，哎，对，很好。这个也是电视啊，你看无讯号，还有这样有表演，你看他还慢动作给你看，你就专心的看。他在慢慢的走了。对，哎，赶快吃。有小绿油。伤口了不能痛。我在给你消毒。好，家中来帮我填一点不。行，那是我专用的。来，填哪里？ 18斤。小。那你头太大。动不要动。你要剪哪里？小鸟。已经看不到了。过来了。好了，拜拜。哎，再这样。好，一个提供的。这个有小绿油。伤口了不能痛。我在给你消毒，然后我先帮你用消炎药膏，你看看。哎，怎么那么脏？啊，我就帮你用干净，就不好，要这。个。啊，对，对啊，你还要知道吗？没有，还没有那说法。还有啊，很多。很多啊。家中来填一点。家中来帮我填一点不。行，那是我专用的。来，填哪里？界限。18斤。界限哦。急界哦，急界咁咩講啊？急界啊，結界哦。急界，和界，啊，你知快点，道快点用干净，过来，快快快，快来快快。你叫我把头发拿掉，好了啦。你自己看。哦。消炎药膏。哎，我要包吗？要包吗？包啊。啊，那个头发要剪吗？这样怎么剪？你要等那个拆线之后再剪。要不然回去你那个啊，你自己剪。你會把 Q 了，眼神，眼神，眼神，确认过眼神，你90对的人我没有办。法呼吸了，不会呼吸的痛。哦，因为规矩都好难的。哪里？怎么那么小？那你头太大。拿下来。我知你要道。拿多长？拉到耳朵那里。不要动，不要动。你要剪哪里？你要给开小鸟。你要剪哪里？没有，你要剪哪里？剪这边就不会那么那不用剪啦，不是不用啦。你被特你就这一样样，讲，我就是要看耳朵啦。哦，哇，我的耳朵呢？听话的就要剪掉。这边。这边哦，我跟妈妈讲了呢。哎呦，我的耳朵漂亮哦。哎呦。等一下，这边挤，你走不哎到。呦，我的眼睛看不到了。下了，过来了。很经典啊！没有，这戴鼻子这边要不要？鼻子这边要不要戴？这边啊？这样啊，先戴鼻人子这边。家都有这种的。这样啊，这里再剪个洞。你自己玩。这里啦，快点。哦，你妈得人爱去服，人爱服务别人啊啦。好了，拜拜。球球先拿到狗在玩，彤彤一直去逗他。那不是你拿，那是大家一起玩，这不是你家的。那你可以跟姐姐说，这样可以耶。那你今天我说可以啊，你们就可以一起打了。不用骂，不用凶，正向教养这样做。球球先拿到狗在玩，彤彤一直去逗他，球球逐渐崩溃。不用急着介入，观察孩子互动，让他们尝试自行解决。球球来寻求协助，开始引导。我也你那个，你说姐姐一直用你鼓是不是？那不是你拿，那是大家一起玩，这不是你家的。那你可以跟姐姐说，姐姐我想先玩，姐姐，我也先来。等一下换你。你说等一下会换你，你跟姐姐说等一下换你。我也先换你。这么凶，你骗人的。你刚刚不是有答，你刚刚不是有答应他，可以让他先玩。观察到他是想一起玩，你可以按这个吗？你有没有想打？你可以问他。我可以跟你一起打吗？对
就可以。那你今天有说可以啊，你们就可以一起打了。把手。就这样，原本尖叫咆哮变成主动分享，一起同乐。你们两个都有问，就不会叫来叫去了，对不对？你都有问姐姐，就没有叫来叫去了。你现在开心吗？可以。他在欢乐。你看，他现在这个闹就是想要闹的这个心情，因为他不想要吃饭，他想要继续玩，所以他现在就是想要用哭闹啊，用这种方式来想要达到。当他有情绪的时候，你就先让这个情绪让他跑一跑，让他抒发一下。因为他现在其实虽然在外面，可是他没有影响到其他人，所以没关系，就让他在他的椅子上爽一下没关系。这个时候你切记千万不要跟他对立，比如说你再这样子我们就回家啦，不要吃饭啦，打你啦，这种方法就只是跟他产生抗争而已。好，像他现在越来越欢乐，其实你还有另外一个选择，就是我们可以带他离开这个现场，然后去继续的鼓励他。离开这个现场，对他来讲会有一种转换心情的感觉。你不要什么？你不要吃饭。好，我知道，你是因为想要继续玩小虎拼图，所以很难过，是不是？你很想玩，对不对？很难过。爸爸知道你想要玩，好，爸爸知道啊，爸爸知道。有，我们先过来。那我们刚刚有，你想要地找妈咪吃饭吗？不想。那你想多少？我想要宝宝陪你，我想要去昨天，我想要去很远的地方。你想要去很远的地方，多远的地方？你想去那边？好。哎，现在感觉有好一点吗？有吗？那我们在这边再等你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所以其实。